被公婆天天挑刺，老公懦弱愚孝，不管不顾。女儿贝贝急性肠胃炎，拉水拉到虚脱，她却急着去给小姑子解决情感问题。小姑子住在我家，吃我家的，连结婚嫁妆钱都要我家出，这些我忍了。但这次竟然被我抓住，她在公婆包庇下，趁没人在家的时候虐待贝贝。不好意思，这次我绝不再忍。大家好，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女儿贝贝2岁多，半夜突然开始上吐下泻，我本以为是吃坏了肚子，给她喂了2片治肠胃的药，没想到过了凌晨2点，竟然开始发高烧了。我摸了摸贝贝的头，一下子慌了神，马上坐起来给她换好衣服，一边大喊着余秋北的名字，一边背起贝贝准备出门。一出房间门，却看见余秋北也已经穿戴整齐，手里还拿着家里车钥匙。我正想顺嘴说一句他这次整理东西速度很快，结果余秋北抬头问了我一句：“这大半夜的，你带着贝贝要干嘛去？”我皱眉问他：“你拿钥匙不是为了送我跟贝贝去医院？你跟贝贝去医院干嘛？贝贝生病了。”余秋北的回答我懵了，看到我这眼神，他估计意识到自己话里的问题了，接着解释说：“哦，我刚才接了我妹妹一个电话，她跟她男朋友小宋吵架了。你也知道，小宋脾气不好，这不把我妹吓坏了，让我去给她镇镇场子的。所以，你刚才在屋里根本没听见我说的话。”说完这句，我不想再跟余秋北废话。贝贝急性肠胃炎，我给她吃了药，但好像更厉害了。你妹妹的事先放一边，先把我和贝贝送到最近的医院。余秋北犹豫了片刻，半晌没吱声。我马上怒了，怕吵醒背上的贝贝，我尽量压低声音说：“余秋北，你别太过分了，平时你对你妹妹好，我能忍，但贝贝这次病得这么重，你必须分清轻重缓急。”这时，余秋北的电话又响起来了，他看了一眼手机，没犹豫直接接了起来。电话那边的余秋楠在哭：“哥哥，你快来，宋时旭发疯了，他要打我。”余秋北被他妹妹刺激得彻底没脑子了，连我跟生病的贝贝也不能让他停留。匆匆出门前，他只焦躁地留下一句：“这次算我对不起你跟贝贝。小文，你快打车送贝贝去医院，我妹妹那边实在是太急了。”余秋北跟余秋楠关系很好，因为他们家里穷，2个人学习好，又都是尖子生，所以从小就一起在外面读的寄宿学校。余秋北作为哥哥，平日里没少照顾妹妹，这一点从小到大都没变过。读书的时候，余秋北把零花钱分一半留给余秋楠花。我跟余秋北结婚后，余秋楠考上了我们江城的大学。从那时起，余秋楠整个大学的学费、生活费都是余秋北跟我给的。我家里有点小钱，当初嫁给余秋北是看他人品好，他是上进，但完全没想到余秋北家里这么穷，关系还这么乱。我本以为余秋北怕小宋打余秋楠，心里放不下他妹妹，去余秋楠那边看看就回来。没想到我守着贝贝输液一夜没闭眼，而余秋北竟然一夜没来医院。天亮后，余秋北来医院看贝贝，医生说贝贝这情况至少需要住5天院，于是我请了假陪贝贝住院。对来医院是好的余秋北也爱搭不理，却没想到余秋北被他妹妹的事搞得也是一肚子气，竟然控制不住脾气冲我吵起来了。你看看你是什么脸色，小文，我昨晚处理楠楠的事处理了这么久，到现在刚刚能有点空，马上就赶过来照顾你和贝贝，你竟然还这个脸色，
你就不能体谅一下我吗？”我好笑地看着余秋北说：“你搞笑吧，余秋北，我就想问问你，你处理那么久余秋楠的事，跟我和贝贝有什么关系吗？你是贝贝的爸爸，贝贝生病了，需要他爸爸送他去医院，有什么问题？是你丢下贝贝不管，冲我生气之前，你先问问你自己是不是一个合格的爸爸？还有，这里是医院，不是你撒泼的地方。”我提醒余秋北，谁料余秋北开口却把错又怪在了我头上。顾小文，你别光说我的错，贝贝怎么吃坏的东西，我还没问你呢。你昨天到底喂贝贝什么了？他是小孩子，什么能吃什么不能吃，你不知道吗？听到这话，我气不打一处来。贝贝是我们2个人的女儿，不是我自己的。你平时对贝贝就不上心？这么大的小孩子，如果我现在问你，他能吃什么不能吃什么，你能答得上来吗？现在贝贝生了病，你就知道找我这个当妈的，你这个当爸爸的干什么去了？从贝贝生下来，你扪心自问，你对他上心了多少？许是我的话伤到余秋北了，他竟然没反驳。但我不打算放过他，接着强调：凌晨我抱着贝贝来医院，孩子办入院手续，我一个人不行，还是多亏了好心的护士。贝贝中间醒过来几次，哭得很久，嘴里一直嚷着要找爸爸，我都不知道该怎么给孩子解释你去哪了。我叹了口气：余秋北，你不是第一次做这样的事了。贝贝住院第3天，余秋北对贝贝上心了很多。先是主动请假把贝贝带出医院，陪贝贝去游乐园散心，又是找各种资料把2岁多孩子的日常饮食都学习好，准备以后好好给我和贝贝做饭。我想象着在厨房忙前忙后的余秋北，又看了看在病房里拖着腮满眼期待的等饭的贝贝，心里还是原谅了他。午饭后，余秋北的爸爸妈妈带了果篮来看贝贝。我打开一看，果篮里竟然有一半的水果都是烂的，根本就不能吃。甚至小姑子余秋楠给贝贝带的奶也是杂牌子的奶，我一看成分，全是香精和色素，小孩子根本不能喝。何况贝贝刚因为肠胃炎住院，我脸色很难看地看着这一家子人。但小姑子根本没意识到我的脸色，还大摇大摆地坐在贝贝的病床上，吃起了余秋北刚给贝贝带来的营养餐。我看着委屈地缩在病床角落输液的贝贝，气坏了，抬手猛地夺下小姑子手里的碗来。我开口说：“贝贝最近几天肠胃不太好，这是余秋北专门给贝贝做的小孩子吃的营养餐。小姑子要是饿了，可以去外面买点别的吃。”余秋楠见我这模样，也生气了，一撅嘴，冲着余秋北撒娇：“哥，你看看嫂子，我不过是吃了贝贝一点饭而已，他就这么凶地跟我说话。而且我从小就爱吃你做的饭，你又不是不知道，贝贝想吃的话，你再回家给他做就是了。”我看老公犹犹豫豫，不知道说什么，就接话对他：“贝贝还是个小孩子，你让贝贝忍着饿看着你吃。”公公婆婆一看我气势太强，生怕自己女儿吃了亏，也开始帮小姑子说话：“哎呦，小文啊，你先别这么生气，楠楠不过是吃了贝贝一点饭，而且你看贝贝都还没说什么呢，不是？”我冷哼一声：“你们这么多人，贝贝还这么小又这么懂事，他敢说什么？嗨，你这孩子怎么说话这么难听？这不拐着弯的说我们楠楠不懂事吗？”公婆还想替小姑子辩驳，这时小姑子一摔手里的饭盒，也生气了：“哼，不吃就不吃，留给你们自己吃吧，反正我这次来也是有别的事找我哥，不跟你们生气。”说完，小姑子甜甜地冲余秋北一笑：“哥，我跟宋时旭准备结婚。”
余秋北终于开口了：“结婚？你们不是刚吵了架？”“对呀，吵完后他就向我求婚了，但是他家里人希望婚前我们两个能付个首付买个房子。你也知道，我这几年没攒住什么钱，首付还差5万。”我还没说话，余秋北已经高兴地想答应了。好啊，买房子是好事，有了房子你们结婚了也方便，不就是5万吗？我跟你嫂子没有，我们1分钱也没有。余秋南，你不是第一次问我们两个要钱了，之前3万2万的借给你的小钱，你到现在都没提要还，现在又来找你哥要5万，你怎么这么有脸？余秋南被我说得羞得脸红，正要反嘴，我没给他机会接着说。还有你上大学的钱，你不会忘了是谁出的吧？你上大学的生活费、学费，你实习的房租，毕了业找工作，哪一项花的钱不是从我和你哥这里拿的钱？公公婆婆一听我的话，当即不满地插了嘴。小文，你这么说可有点太过分了，怎么能这么说楠楠？我们是一家人，秋北给自己妹妹花点钱怎么了？我看着公公婆婆的嘴脸，更生气了，也不客气地开口：“爸妈，更难听的话，我本来没想多说，这是你们逼我的。你算算我们夫妻2个每个月给你们2个老的多少钱，再加上年年体检，逢年过节给你们送的礼，还有给老家置办的那些个家具，就光这些，就凭你们秋北的工资，1年能不能赚得出来？多的都是我们顾家出的钱。现在余秋南还想用我的钱买房子，告诉你们想也别想。”说完，我拿起公公婆婆他们送的东西从病房扔了出去，顺便把他们一家4口也请了出去。病房外面，余秋北给我打电话：“小文，你消消气，今天的事是楠楠做错了，爸妈说的话也是有一点重，我替他们向你道歉。只是房子首付的事，电话这头，我只说了一句‘滚’，就摁断了电话。”我与余秋北恋爱时感情一直很稳定，大学毕业后我俩就结了婚。婚前，我父母早就出钱给我买了房子。我当时为了不让余秋北难堪，小姑子提出不愿意住宿舍，想去我跟余秋北的婚房住时，我也没拒绝。可我那时候不知道小姑子的事那么多，她直接把我家当作自己家，我的东西也当作自己的东西来用。我自小家里生活过得还算可以，所以尽管毕业后工资不高，但生活质量上没受什么影响。化妆品和护肤品都是用得好的牌子。有一段时间，我察觉我房间里的护肤品用得比平时快了好多。某天我工作结束提前回家，竟然发现小姑子在我的房间用我的护肤品。我跟她大吵了一架，但她觉得这个家的东西都是她的，她可以想什么时候用就什么时候用。我为了余秋北又忍了，但想了个办法，把护肤品什么的都锁了起来。只是我低估了小姑子的无耻，她竟然拿工具把我的锁撬开了。我忍无可忍，把这事告诉了余秋北。后来他跟小姑子不知道说了什么，小姑子确实消停了几个月，但看我的眼神却有几分恶毒。过了一段时间，我怀孕了，小姑子的大小姐脾气又上来了。我怀着孕给他俩做饭，小姑子在餐桌上阴阳怪气地跟我说话：“嫂子，你明明知道我不跟我哥爱吃芹菜，还专门炒一些我们不爱吃的菜，是不是不想给我们2个做饭？”我看了一眼坐在我身边的余秋北，没说话，继续吃饭。小姑子见我不说话，以为我示弱了，又开口跟余秋北撒娇：“哥哥，明天周末我想吃排骨，你让嫂子早点起给我做吗？”我把筷子扔在桌子上，气得捂着肚子冲小姑子吼：“我做的东西，你们2个爱吃不吃，
以后我做饭只做我自己爱吃的，我又不是你们老娘，没义务给你们两个做饭。于秋北在餐桌底下扯扯我袖子，想让我消消气坐下。我一甩他的手，瞪着他：于秋北，这种时候你不说话，你打算什么时候再说？如果不是你们于家打小这么惯着他，他能长成现在这个模样？小姑子一听我这话不乐意了，回我一句：嫂子，你这是什么意思？我长成这样怎么了？我一双眼睛瞪着身边的于秋北，他低着头不敢说话。呵呵，我牙缝里蹦出一句，离开了餐厅。自那之后，小姑子更加变本加厉。我月份大了，给于秋北打电话，让他陪我去产检。小姑子那边提前打听好了我产检的时间，专门挑要去产检的时候给于秋北打电话找他，导致我怀孕期间3次产检里2次于秋北不在。不仅如此，我把小姑子当小孩子，不与她一般计较。没想到她为了惹怀孕的我生气，跟我说话的时候言语中还故意找事。我有时没忍住，说了她2句，他直接就拿起手机向于秋北的爸妈跟我告状，动不动就说我欺负他，又要照顾家里，又要忍着小姑子。怀孕那段时间，我实在心累。都已经听到这里了，记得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吧，制作不易，我们故事继续。贝贝出生后，小姑子到了该实习的时候，她跟现在的男朋友宋时旭租了离公司近的地方，从我家搬了出去。我以为能松一口气，没想到小姑子人是搬出去了，该找的事却没少找一点。她不仅花销大，需要月月跟于秋北要钱，而且还跟男朋友天天吵架。吵架后，动不动就给于秋北打电话，让于秋北去给他俩调解矛盾。不知道的还以为是他们3个在谈恋爱。我虽然次次都跟于秋北生气，但于秋北每次都以小姑子年纪小，还不懂事为由，让我多忍着他点。我为了我们这个小家，一再忍让至今。贝贝病好后，我们一家3口回了家。贝贝在的时候，我跟于秋北还能说上几句话。贝贝睡着后，我们就又恢复了冷战。按照我对于秋北的了解，我之前当着他家里人的面这么不给他面子，他应该要生几天气才会跟我说话。这次估计是小姑子买房子的钱拖不了，我跟于秋北冷战3天后，他开始频频向我示好，不仅亲自接送贝贝去托儿所，还包了1日3餐，把家里的卫生打扫得一尘不染。这样的生活维持了一段时间后，我本想原谅于秋北，松口把钱借给小姑子付首付，却接到了贝贝托儿所王老师的电话。王老师问我还要不要给贝贝续下个季度的饭费。我懵了，问王老师：你们托所不是一直都自动扣费吗？我记得之前我给了你们一张卡，贝贝的饭费不是每次都从那上面扣吗？我明明记得前几天为了怕贝贝饭费不够，我又存了一大笔钱在那张卡里。我跟于秋北都知道那是我给贝贝上学专门准备的卡，日常我们的花销根本不会从那张卡里拿钱。那张卡里的钱怎么会突然不够呢？王老师回我：是这样的，贝贝妈妈，昨天我们扣费的时候，发现那张卡里钱不够了，您看您这边是不是再存上点？挂了电话，我马上转了一笔钱到那张卡里。转完后，我给于秋北打去了电话。贝贝上学用的那张卡里的钱是怎么回事？是不是你把钱转出去用了？于秋北在电话那边支支吾吾说不出个所以然，气得我直接挂断了电话。5万块钱对我来说不是什么大钱，但于秋北这样不经我同意，没跟我商量好就私自从我给贝贝准备的学费里取钱，这样的行为触碰了我的底线。我去银行查账后发现，
这笔钱于秋北确实前2天提出来给小姑子卡里打过去了。我气炸了，当即开车就去了于秋北公司。他做出这种不要脸的事，那就谁也别要脸了。到了于秋北办公室，于秋北正跟他好几个同事在商量文案。我一巴掌把银行的交易记录拍到众人面前，在大家诧异抬头的目光下，问于秋北：“来，于秋北，给我解释解释，你背着我把我的钱转给你妹妹去买房子，是什么意思？”大家懵了，于秋北也懵了。他很快反应过来，拿起那张发票记录，急走几步把我拉到了休息室。休息室里只有我们2个人，于秋北脸上带着生气，质问我：“这事你不能等我下班回家再跟你解释，一定要这样突然跑到我公司里来，做这样不给我面子的事。”我好笑地看着眼前这个要面子的男人，嘲讽地跟他说：“面子是自己给自己的，不是靠别人施舍给你的。于秋北，我跟你结婚之前怎么没发现你是个这么要面子的人？当初你娶我不会也是为了你所谓的面子吧？”于秋北被我说得无言以对，我继续质问他：“那张卡里赚出来的钱不止5万，多的钱你转给谁了？我爸妈都是老农民，现在年纪大了，赚不到什么钱，男的嫁妆他们老2口凑不齐，我给他们补了点。”于秋北说得理直气壮，好像于秋楠出嫁，他理应给他准备嫁妆一样。我冷眼看着于秋北：“你们家如意算盘打得真好，于秋北，这么多年，我真是看错你了。”我跟于秋北结婚时，他家就跟现在一样穷，但我那时候喜欢于秋北，求着父母同意我嫁给他。我父母从小就对我娇生惯养，最后拗不过我，还是同意了这门亲事。所以当初我彩礼1分没要，就嫁给了于秋北。婚后，我尽我所能照顾小姑子，连怀孕了临近生产的时候，婆婆来医院看我，都是我大着肚子在伺候她。刚生产完那几天，婆婆名义上是来医院陪床，但其实什么也没干，反而光给月嫂添乱。她之所以来医院，纯属是怕自己不来传出去了，名声不好听。见我生的是女儿，在医院待了2天就回老家了。现在的我不带任何感情色彩的看于秋北这一家人，真是个个都是奇葩，没一个正常人。晚上于秋北下了班，我已经等在客厅里了。他放下东西换好衣服，我把他叫了过来。于秋北揉揉太阳穴问我：“白天在公司闹的那一通还不够吗？小文，回了家你也不让我好过。我在外面工作了1天，已经很累了。”我皱皱眉：“你别跟我扯这些，我不受你这些烂气。你工作1天是为了你自己，为了你能有口饭吃，跟我有什么关系？难道你在外面工作了1天，就是你把我卡上的钱转走给你家里人的理由？这是什么狗屁道理？你别太得寸进尺。顾小文，我不愿意提，你非逼我，你自己说说，你嫁进我们家这么多年，我们家对你也不错，现在楠需要用钱了，你看你抠抠搜搜不愿意拿出来，像什么样？”于秋北反驳我。我在倚着沙发问他：“好啊，那你说说，你们家对我怎么不错了？”就先拿我来说，顾小文，从结婚开始，我挣的每一分工资，我全都上交给你了。如果不是都给了你，现在楠结婚，我哪至于连5万块钱都拿不出来？我像是听到了什么笑话。你在搞笑吗？于秋北，你好好睁大你的眼睛看看，你现在住的是我父母给我买的房子，这房子就这户型大小和地理位置，你自己算算，就你那点工资能够每个月的房租吗？更别提你自己的生存问题了。还有贝贝，你那微薄的工资在我们这个城市连你自己都养不活，
还想养活贝贝？你做梦呢，余秋北！余秋北被我说的惭愧，撇了撇嘴，转移话题。那你还想怎么样，顾小文？这些年我父母对你也没少关心，我们全家人更是都听你的话。你当了这一家之主这么多年，怎么说？我险些被余秋北气得无语。你父母关心我？你父母只有在我跟你妹妹吵架的时候，才会电话质问我为什么不让着妹妹。贝贝长到这么大了，你父母什么时候来我们家里看过贝贝？我自从嫁进了你们家，没跟着你吃过什么好东西，吃的苦和气却是这辈子最多的。余秋北很诧异我的话，我父母为了楠的事给你打过电话？是啊，从前你工作忙，这些事我都忍了没告诉你。你妹妹住在我们家的时候，你妈一天3个电话说我不干家务活，伺候小姑子不尽心，甚至生了贝贝之后，又说我天天待在家里看孩子，让你一个人在外面赚钱，说你赚钱太累，让我有多余的时间伺候好你。我就奇怪了，余秋北，你每天在外面挣的工资还没我爸妈给我的钱多，我生孩子请了几个月假在家看孩子，你妈怎么就这么多事？还有，我嫁给你就得照顾小姑子，这是哪来的规定？照顾不好还得挨你妈骂。余秋北，你妈说出那些话是怎么有脸的？余秋北见我连他妈都吐槽上了，也生气了。顾小文，你够了，你别惹怒我。我也不想跟他在这耗时间，这个家我是无语死了。把我的钱赶快拿回来，不然咱俩离婚。我下了最后通牒。余秋北为了不跟我离婚，不知道跟家里说了什么，最后还是把钱原样的转回了卡里。但没过几天，余秋北的爸妈提出要来我们家照看贝贝。我想着都是一家人，家和万事兴，就收拾了一间屋子，让二老住了进来。只不过才住了几天，余秋北他妈就暴露本性了。小文啊，你也别怪妈说话不好听。今天我给贝贝冲奶粉，我一看奶粉上写的那些字都是英文，我就上网搜了搜。我的天，妈这才发现贝贝喝的奶粉也太贵了，几百块钱就一桶。妈跟你说，女孩子不用喝这么贵的奶粉，反正你跟秋北也得要2胎，到时候2胎要个小男孩。余秋北他妈越说越难听，我听不下去了，打断他的话，谁说我同意要2胎了？你什么意思，小文？你不要2胎，是想让我们老余家绝了后吗？我没理睬余秋北他妈。过2天，婆婆又开始作妖，嫌我给贝贝买的衣服贵，说那些面料还没农村大集上买的好，自己从大集上买了点布给贝贝做衣服。衣服做好后，我不好驳了老人家面子，想着象征性的给贝贝穿2天。没成想我刚拿起衣服，正准备给贝贝往头上套，就被里面藏着的2根针扎破了手。我狠狠地瞪着婆婆，妈，你这是什么意思？这衣服里面怎么会有针？婆婆尴尬地看了我一眼，妈年纪大了，没看清这衣服里面还藏着针。我也没跟她客气，这也就是扎着我了。这要是扎着我们家贝贝，我不得心疼死。妈，以后你不会做衣服就别动手了。许是被我这话嘲讽到了。第2天，婆婆就把小姑子叫回了家。哎呦，妈，我听说最近你在嫂子家照顾贝贝，被嫂子嫌弃了。不是我说，嫂子，妈年纪大了，有什么做的不对的地方，你多忍着点，别跟妈生气。你一个做小辈的，说话也得有点分寸。小姑子一进门就开始数落我，可我也不是好欺负的，直接反驳小姑子：楠，你不是要结婚了吗？没事还回嫂子这里干什么？嫂子房子太小了，装了你哥你爸妈，可没房间再放你了。你要是没什么事，在客厅坐一会儿就哪来的回哪儿去吧。甩下这么一句话，
我带着贝贝直接离开了被余秋北他们一家人弄的那个乌烟瘴气的房子。只是我正带着贝贝在楼下公园里闲逛呢，逛着逛着就感觉周围的一起在公园里晒太阳的邻居看我的眼神不对劲。我给同住在一个小区的我的好朋友美丽打了个电话，问她最近小区里有什么大事发生吗？美丽语重心长地跟我说：“你还不知道吗，小文？我劝你赶紧让你那个不省心的婆婆跟小姑子离开你们家，搬回村里。自从她来了这几天，天天在外面说你的坏话，说你欺负婆婆小姑子，花她儿子挣的钱大手大脚，在家还经常挑刺，稍不顺心就发火。”我说：“怎么今天我一下楼，大家看我的眼神都指指点点的，这么奇怪？原来是这个老巫婆和小巫婆说我坏话了。”美丽听了又接着说：“小文啊，咱俩闺蜜这么多年，我当然知道你的脾气，可咱们小区里别的人可不知道，那些老头老大妈，他们没事的时候就爱说这些八卦。我建议你还是赶紧把你婆婆他们送走吧。”“行，我这2天想想办法。”挂断了美丽的电话，我给余秋北打了过去，把这事简单和他一说。余秋北这几天都在出差，归期未定。我给他打电话商量这件事，本以为他会明白我的意思，赶紧让他家里人离开我们家。没想到，也不知道是余秋北装的，还是就是没听懂我说的话。直到挂断电话，他一个字也没提让他爸妈离开我们家的事，只说了一句：“这事他会看着处理，让我别多想。”我因为婆婆和小姑子的事，在房间里想了一夜解决办法，没怎么睡觉。隔天，余秋北突然从外地赶回来了，特意回了家，跟他爸妈说了些这几日关于家里的事，让婆婆公公多帮着我带贝贝，没事少在别人面前说家里的事。我看着余秋北这态度，也不好再生婆婆公公的气，就忍了婆婆和小姑子在外面诋毁我这件事。这天，我带贝贝出去逛超市，抱她坐小车的时候，突然发现贝贝身上有淤青，而且还是好几块。我问贝贝身上这青一块紫一块的是怎么弄的，贝贝支支吾吾说自己滑滑梯的时候不小心摔倒磕的。虽然孩子这样说了，但我还是觉得不对劲。楼下的滑梯贝贝滑了很多次，之前都没磕到过，再加上贝贝说话时语气不如从前自然，眼睛也不敢看我，这其中肯定有什么我不知道的事。但我也没逼贝贝说实话，只是在我家里装了监控，我倒要看看我家贝贝身上这些伤到底是怎么磕的。监控了几天家里之后，果然让我逮住了始作俑者。原来婆婆趁我上班的时候，经常叫小姑子来我家里玩，而小姑子因为平时不敢对我生气，就把气撒在了贝贝身上。她命令贝贝给她拿东西，贝贝做不好，她就打骂贝贝，拿孩子出气。甚至监控里还能看到他们一家人不给贝贝冲奶粉，让贝贝从垃圾桶里捡他们吃剩下的饭吃。这我怎么能忍？直接就让婆婆公公打包好了行李，要把他们赶出家门。婆婆给小姑子打了电话，小姑子怒气冲冲的就到了我们家门口。在楼梯上，小姑子看到公公婆婆的行李被我扔出了家门，气不打一处来，张嘴就开始骂我。好啊，顾小文，你之前跟我哥抱怨说我妈不来帮你看孩子，我妈和我爸看你一个人带孩子辛苦，马上坐了好几个小时的长途汽车来城里帮你，你就是这么对他们老两口的。看来平时你也没少欺负他俩呀。如果今天我不来，是不是我跟我哥还不知道这件事？你等着，顾小文，我今天就把这事告诉我哥，我看他还怎么护着你。余秋南故意把声音放大，引得街坊邻居都出来看。
婆婆公公也挑眉看着我，好像在看我好戏一样。我看着眼前这恶心的一家人，再也忍不下去了。打开了手机里的监控视频，我高声质问他们：“你有脸说这话？余秋楠，你好好睁开你的眼看看，我不在家的时候，你们一家人都是怎么对贝贝的？他一个刚3岁的孩子，趁我不在家，你让他给你洗袜子，让他给你搬凳子，他搬不动跌倒了，你不仅不去扶一把，甚至还打他骂他。你们一家人还是人吗？我问你们，你们嫌奶粉贵不给贝贝喝奶粉，也不让他跟你们一块吃饭，等你们吃完了，让他饿得只能捡垃圾桶里的剩饭吃。你们这么大的人，欺负一个小孩子不觉得羞耻吗？”说到这里，想起贝贝的遭遇，我一个当妈的几乎要落泪。是我没保护好贝贝，还以为都是一家人，你们能对贝贝好点，没想到你根本就不是人，做不出人事。之前我指着余秋楠痛骂，之前你赖在我们家，花你哥的吃你哥的，我都忍了。你妈打电话来怪我伺候你伺候的不好，我也忍了。你妈给贝贝做的新衣服里面还带着针，扎破我手，我也没把这事闹大。但你们欺负一个孩子，这我忍不了。最后，在邻居们同情的眼神中，我大声冲婆婆公公他们吼：“滚，都从我家滚出去！”我把贝贝被欺负的视频发给余秋北，问他打算怎么办。余秋北像从前的每一次一样，软弱得像一滩狗屎。这次我也不指望他，我下定决心要离婚了。余秋北约我下班之后去我公司底下的咖啡厅见面，我以为是去签离婚协议书，没想到等见了面，余秋北竟然说要离婚必须得同意他的几点要求。离婚可以，但女儿得归女方。离婚后，房子得分男方一半，且女方必须支付男方这些年为女方及孩子花的所有钱，且离婚后，男方可以不支付女儿生活费。看着他洋洋洒洒写了好几页的要求，我无语地甩手就离开了咖啡厅。早先怎么没发现余秋北像一个白痴，竟然提出这么天上掉馅饼的要求？什么好事都落他头上，余秋北想得怪美。隔天我去吃饭，不小心撞见了余秋北正在跟穿着名牌的一个老女人也在那个餐厅吃饭，余秋楠也在旁边陪着他俩。路过他们那桌，我听见余秋楠阴阳怪气地说：“哥，我赵姐家里可有钱，光房子就有好几套，不像某人就一套房子还傲气成那个样。”我冲他们翻了一个大大的白眼，吃完饭出门后也没离开餐厅，反而跟在余秋北跟那个赵姐身后，还拍下了他们进入酒店大门的视频。我高价聘请了行业里最优秀的律师，帮我打离婚官司。有了余秋北婚内出轨赵姐和余秋楠及家里人虐待贝贝的视频，不仅孩子判给了我，余秋北也根据我们婚前签订的协议书净身出户。我带着贝贝回了娘家，跟爸爸妈妈幸福地生活在一起。后来听说那个赵姐跟余秋北闪电般结了婚，但一直不停地在被余秋北吸血。余秋楠也嫁了人，只是那个宋时旭脾气本来就不好，结婚后更是控制不住自己，动不动就家暴。余秋楠的日子也是越活越差。只是这些与我又有什么关系呢？看着我怀里熟睡的贝贝，我微微弯了弯嘴角。反正我知道，我以后的日子肯定会蒸蒸日上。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大家有什么想说的、想吐槽的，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